冰箱里这4样东西千万别乱放。小周揭秘家庭保鲜误区。各位观众朋友们好，我是小周。今天咱们来聊聊家家户户都少不了的电器生香。您可别小看这个铁皮箱子，它保管着我们每天入口的食物。要是东西没放对，轻则浪费食物和电费，重则可能影响全家健康。最近我就听邻居王叔说，他家刚买的300多块钱的精品草莓放冰箱里，第3天就汤水发霉了，气得直拍大腿。您说这钱花得多冤枉？今天我就给大家好好说说冰箱里4样惹祸精。先说说这头一位娇气包，就是像芒果、香蕉这些热带水果。您可能觉得这么贵的水果就得放冰箱保鲜，对不对？我之前也这么认为，直到有次同事从海南带了整箱桂飞芒，当时看着青皮还硬邦邦的，放冷藏室存着想等变甜了吃，结果3天后打开一看，外皮全变黑了，切开里头还有冻伤的水渍。后来问了农科院的朋友才知道，这类水果都是在常温下自然成熟的，低温反而会破坏它们的细胞结构。这就好比让海南姑娘突然去东北过冬，那皮肤哪受得了。接着说这第2大类，像是早上买的油条、刚蒸好的馒头这些主食。上周我去同学家聚餐，他妈妈特热情，把剩下的葱油饼都塞进冰箱，说是留着当早餐。结果第2天用微波炉一热，那个口感就像嚼硬纸板葱花，都蔫成深绿色了。这是因为淀粉类食物在冷藏环境下会加速老化，原本松软的结构会变得干硬。跟您说个小妙招，真要保存的话，用保鲜膜裹紧放冷冻，想吃时上锅蒸3分钟，和新出锅的一个样。第3位要说的可是贵重物品，人参、阿胶这些滋补品。我舅妈去年冬天托人买了上好的西洋参，说是要慢慢吃，结果整盒放在冰箱蔬菜格里，上周开盒一看都长绿毛了，8000多块钱就这么打了水漂。您可能不知道，中药材最怕的就是受潮，特别是那些名贵药材。包装盒里带的干燥剂根本防不住冰箱里的湿气，现在天气干燥，反而放在阴凉通风的橱柜里更合适。最后这位可得重点说说，就是开封后的蛋黄酱、盒装牛奶这些。前阵子看到个新闻，一家人吃了冰箱里开封3天的酸奶，结果全家上吐下泻。其实像沙拉酱这种含油量高的调味品，一旦开封就和空气里的细菌接触了。你以为冰箱能杀菌？错了，低温只是让细菌繁殖变慢，特别是那种吃剩的火锅蘸料最危险。建议您买小包装的，开封后1周内吃完。可能有人要问，那这冰箱保鲜层还能放啥？跟您说，适合冷藏的有3类。绿叶蔬菜要用保鲜袋扎几个孔，豆腐豆干要泡在清水里，鸡蛋要大头朝上放。不过要提醒大家，别把冰箱塞得太满，留出1/3空间让冷气循环，这样食物保鲜效果更好，还省电。说到底，咱们用冰箱就像谈朋友，要懂他的脾气。有些东西勉强放在一起，最后只能是两败俱伤。您要是觉得今天说的有用，不妨现在就去检查下自家冰箱，把该挪位置的挪位置，该处理掉的及时处理。下回咱再聊些生活中容易被忽视的健康细节，保证让您听得明白，用得实在。我是小周，咱们下期见。